近日啊，广汽传祺 ES9 在甘肃敦煌戈壁中的人造太阳，也就是中国首个百兆瓦级光热电站上市了。它的指导价呢是22.98万元到26.98万元，一共有4款配置车型，可以说啊，价格是相当给力。同时呢，它还提供了包括三电终身质保、终身免费基础流量等等权益，剑指 PHEV 市场。其实，在上市之前啊，我也有幸体验过这台车的工程版本。那我就结合这次上市的一些信息啊，来谈谈几个必须关注的点。首先啊，就是在于动力技术。我们知道啊，传祺 ES9 的核心三电很强，而且啊，它还采用了 2.0T PHEV 专用发动机，匹配行星齿轮两档混动专用变速器，再加上25.57千瓦时的电池包，纯电续航呢有143公里。综合续航呢有1215公里，可以说啊，在用途上那是非常非常给力的。在解决了续航焦虑之后呢，常规插混或者是增程车一般都会匹配一个比较小的发动机，那 ES9 呢提供的是 2.0T 发动机，所以说啊，在驾驶乐趣方面就会更加的得心应手。它首创的行星齿轮式串并联两档 PHT 结构，提供双电机、双电控、差速器等等多合一的高度集成，能够实现啊低中高速自适应切换。特别啊是在高速巡航阶段，这台最大扭矩330牛米的发动机介入之后，所带来的酣畅淋漓的持续提速，那是相当愉悦的。此外呢，它还是加92号汽油的 2.0T 发动机，配合日常充电也会更加的省钱。第二呢，则是尺寸方面，龙鳞翼车长5015毫米，那旅行者版本呢，它的车长是5110毫米，它也是提供了两个版本前脸的一个 SUV， 绝对的霸气威武。它的轴距呢，则来到了2920毫米，你可以啊用它日常出行6座7座布局，按照需求去选择。在露营状态下呢，它还支持最大对外放电18.3度，实现全场景对外放电，还是很给力的。配置方面给的也比较足，我个人呢比较喜欢棕色内饰搭配真皮材质，三辐式多功能方向盘、12.3英寸全液晶仪表以及14.6英寸中控大屏，再加上皮质以及软性的材质包裹，可以说豪华感和科技感都没得说。Adigo 4.0 智驾互联生态系统，它的语音唤醒识别率啊达到了98%，基本上啊能做到动口不动手。还有一些其他的配置啊，比如 AIHUD、Adigo 4.0 智能驾驶辅助、儿童下车关怀、540度透明底盘等等实用性的配置也没有落下。可以说，这就是你能够以最合适的价格购买到的最大、最强动力以及最全面配置的新能源 SUV。我想啊，未来啊，传祺 ES9 去分流20到30万元这个价格区间的消费者，应该问题不大，市场前景还是相当不错的。